多谢欢迎来看马祖的消息。大家顶南宫的这马祖绕境迎岸要起驾出巡，这摆呢9天8暝，中间总共有340公里，庙方估计参加的信徒会超过10万人。为了好这信众会使随时掌握到这乱桥行踪。大甲马 App 新增加支持所有功能，除了讲即时影像甲定位系统以外，也有生活快送。信徒沿路买伴手礼，也是这衫裤要洗，拢会使伫咧指定地点时间，请快递公司到3天寄送，会使减轻行李负担。综合哦，一并哦。大甲马祖今日暗时11点起驾，或者宫庙四周围已经闹热气气，因为这是等3年总算会当免挂喙暗来温装，卖这单已经穿好势，要来趁好够开。都会比平常至少多快1倍以上的量。口罩解禁之后人潮进来的量会比以往更多很多。今年应该疫情已经解封了嘛，所以我们有稍微多了差不多快1倍的量。这位参加的信徒，表示嘛，预估会超过10万人，会对大甲马祖这位温泉示警。9天8暝来回行340公里，沿路乱叫行到达地底大厅架，若是无对到阵的，或者是临时才来参加，得靠大甲马祖的 App 软体到3天。路线其实是固定的，就有超多公庙都会显示。除了会当线顶看乱桥行到达 ，App 佮新增加生活快送功能，拍开 App 点生活快送，伫咧台中雪lak会基圣宫含中华文化宫这2间宫庙，伫咧指定时间有货运的公司会到3天收件，温泉信徒地当甲沿路买伴手礼、乌面叶价，或者是垃圾的衫裤，该包装伫咧长宽90公分内，该寄送出去，安尼就免管甲大包细包，轻棒棒上路。都比较方便啦，只是说不会特别去记啦。你也感觉这 A P 足好，真好，今仔有 A P P 啥物拢方便。另外 App 会当自动拍下，若专程行完，就会当抽金马祖，佮即时影像，会当看到电南宫的庙前广场动态。马祖乱桥四角，毛镜头会当看到乱桥四周围画面。我到来遮温泉信徒，麦当透的镜头线顶体验。温泉过程内底，警察嘛加强维安，台中市乡地嘛推出平安符啊来做宣传，且唔通啉酒后闹事，且唔通自怨输赢，佮爱去咧背车锁匙，结合宗教文化文创小道含宣导文章，成功创造话题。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